江段的工程顺利地完成了一半。正在建设中的西气东输工程新江段的第三标段 A 段工程全长100.36公里，由于处在吐鲁番盆地的无人区，水源缺乏，风沙大，自然环境恶劣，但是各族石油职工发扬特别能吃苦、特别能战斗的作风，使工程稳步推进。目前新江段五个标段中轮台哈密段已全部完成。各位观众，这里是金边县西气东输13标段长庆建工第三机组的施工现场。十三标段在陕西境内全长是140公里，经过建设者们的顽强拼搏，截止今天已经完成了50公里。由于西气东输工程在陕西境内要穿越毛乌素沙漠，没有道路依托，大型管道运输是一个难题。为了让材料及时进入施工工地，施工队采用专用施工机械大型工装运输材料，确保了工程进度。为了在项目中最大限度保护当地生态平衡，减少植被破坏，工程单位尽量缩小作业面积，平均每公里减少作业面积6000平方米。由于沙漠地带风沙大，直接影响焊接质量，建设者们在施工中采用封闭式的保护措施，使焊口一次合格率达到99%，高于工程规定的9个百分点。观众朋友，我现在是在郑州市境内黄河水面以下25米处西气东输管线要经过的地方。现在我们看到西气东输顶管的第一段经过了100多天的推进，从1000米之外顺利地穿了过来，这表明西气东输管线穿越黄河取得了重大突破。今天我们非常高兴，因为顶进非常成功，而且成功率非常高。设计原来误差正负5公分，现在实际误差只有2公分。原来老外预计我们成功率等于零，现在实践证明我们顶进非常成功。有人形象地把郑州黄河顶管穿越工程称为整个西气东输的卡脖子工程。由于黄河河床地质复杂，顶管埋藏深，地下水位高，尤其是河岸的频繁游荡，给顶管工程带来了很大的困难。在没有施工经验可循的情况下，参与施工的中铁16局几百名干部职工攻克了水压高、阻力大和定位困难等一个个技术难关，使顶管的推进速度大大加快。一道钢管口焊接时间也由原来的8个小时缩短到3个小时。朋友，我现在是在西气东输工程苏镇沪段南京到芜湖支干线的施工现场，在我的身旁，工程建设者正在紧张地进行管道焊接的工作。那么来自西部的天然气就是经过这条管道从江苏北输送到了安徽。经过3400名建设者的艰苦奋斗，全长290公里的苏浙沪主干道的施工已经全部结束，2条总长220公里的支干线的施工已经进行了60%。苏浙沪地区河流众多，水网密布，如何穿越是施工中遇到的最大难题，而其中最大的难度就是穿越长江。建设者们创造性地采用了在盾构机尾部注入润滑油和调整备填浆液密封减压的方法，使盾构机平稳通过江底长达301米的高水压水平段。西气东输工程西起新疆轮南，途经10个省、自治区、直辖市，全长4000公里，设计年输气量120亿立方米。管道工程途经戈壁沙漠、黄土高原、太行山脉，穿过黄河、淮河、长江，是我国目前距离最长、管径最大、投资最多、输气量最大、施工条件最复杂的天然气管道。据最新消息，西气东输东段三大控制性工程长江隧道盾构穿越工程已经掘进1392米，占总长的70%。郑州黄河穿越工程中4045米的定向钻穿越已经完成，3600米的顶管穿越工程已经完成62%，盐水关隧道穿越工程即将完成，东段的43条大中型河流穿越工程也已经全部竣工。按照规划，2003年底靖边至上海段建成投产，并开始向上海供气，2005年轮南至靖边段投产，实现全线贯通。今年1至4月份，我国经济以高于9%的速度增长，前4个月我国固定资产投资增长30.5%，4月份我国的对外贸易额突破700亿美元，同比增长33.8%，单月进出口值均创下了历史新高。但有关专家认为，由于经济增长的惯性及疫情主要发生在4月下旬，非典对当月经济的影响并不十分明显，但可能在5、6月份进一步的显现出来。总体上看，经济的发展不会受到太大的影响，但是从另一方面看，我们确实不可以低估